上面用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第一个呢，先来执行好了。执行这个范例其实非常简单哦，主要就是说做一个什么呢？做一个乘积的加总，跟什么呢？跟做平均。那平均实际上呢，就是加总除以输入的次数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地方就必须要宣告几个变数啊。第一个是 score 就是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们的乘积为多少？那这个乘积呢，是透过什么而来的呢？这边我们 score 是从什么呢？从输入。那这个地方有一个比较特殊的用法，就是 scanner， 然后后面就是宣告一个物件 object， 叫 scanner。这个是一个 object， 然后后面的语法呢，就是用 new 的方式哦，那从这个 class 里面呢，去取得什么 system in， 也就是说，我们从 scanner 里面的一个方法去取得一个资料，这个资料呢，我们就传给什么呢？就到时候可以从这个宣告成一个变数，对，这个是一个物件哦，从这个物件里面呢，可以取得我们输入的那个乘积，好。所以这边呢，我们就可以透过这边 scanner 的这个后面有一个方法哦 ，mensur 这个 mensur 呢，我们就可以就是我们输入的值传给这 score， 然后呢再来做什么呢？做一个加总跟平均的动作。哦，先把这个程式先 run 一次给各位看一下好了。底下呢会在主控台里面秀出来。执行的话呢，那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呢，输入乘积这个输入分数哦，分数部分呢，假设它第一个乘积是85 enter， 第二个乘积是86哦，假设这个地方呢，我第二个乘积好，那这个地方第二个乘积，假设它第一个乘积是国文好了，国文，然后呢英文86，然后呢数学好，数学比如说是87好，然后其他比如说物理好，物理89好，那最后结束呢，我们就 send 出一个什么条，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 while 的，有没有，是一个 while 的回圈，那 while 回圈呢，当它不等于负一的时候啊， score 不等于负一的时候呢，它就继续去做 input 的动作，就是输入乘积的动作，可是当我输入什么呢？负一的时候呢，它就会跳开这一个回圈，并且做什么动作呢？输出结果平均冒号加上什么呢？强制把值变成什么呢 ？double 的资料型别哦，强制哦，这前面有讲过什么？强制变成 double 的资料型别，并且呢把结果秀出来。那结果就是说呢，根据我 count 这边有一个变数是 count。count 就是说我总共输入几次乘积，并且在把总分呢除以几次，就是它的平均。好，那我们秀出来的结果，比如最后呢，我就输入负一 enter， 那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？我就秀出来呢，就是 double 的资料型别，并且呢把最后的平均秀出来到这个地方。那也就是利用这个 while 的回圈的方式。那 while 回圈的结束点就是在当这个 score 里面呢，它的值是负一的时候，就会跳开这一个这个程式。那特别注意这里顺便了解一下，就是说呢，我们会 import 一个 Java 底下所提供的一个叫 scanner 的一个 class。那这个 class 呢，我们在宣告的时候特别注意哦，我如果要把这个 class 变成一个实体的物件的时候呢，其实这边都叫 scanner， 可是你会发现现在反白的地方呢，它是一个 class， 可是如果我今天宣告成物件 object 的时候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做宣告，好，把它宣告成为一个这个物件。那使用的方式呢，我就直接在这个底下，你会发现它一个点，好，后面呢就是 next int， 就把 next int 这个方法的最后的结果回传到 score 里面，好，我们就取得这个乘积的部分。那乘积部分的话呢，再到前面的地方呢做一个加总，加总之后呢，然后呢，并且输出这个结果，输出结果。好，这里的话，我想你们试试看，利用这个程式了解一下这个 while 回圈，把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。